小朋友们，快来看啊！那边的挖掘机好像正在挖些什么，咱们也一起加入进去吧。这些东西在这里有些碍事，我们先把这些砖头清理到一旁，再把这个挖掘机也拿到一旁，这下就没有东西影响到我们了。找到了一个小瓶子，这会是什么呢？原来是一瓶星星糖啊！再来看看这里还有没有其他的东西。这个红色的东西会是什么呢？咱们来把它挖出来看看。原来是一个皮革蒙怪兽啊！这里好像还有东西，这会是什么呢？原来是一个绿色的小恐龙啊！有小朋友知道它的名字吗？知道的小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。这个黑色的会是什么呢？原来是一个小的布鲁奥特曼啊！把布鲁奥特曼放到一旁，再来看看这里还有什么吧。这个小恐龙是一个异齿龙，一起来看看还能挖出些什么吧。哇，这是一包荣耀版的奥特曼卡片，先把卡片放到一旁，等到最后的时候再来拆吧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包奥特曼卡片，等到最后再来拆这些卡片吧。沙坑里还有什么呢？我们接着来挖挖看。这里已经没有东西了，咱们来看看这2包卡牌里都能拆出些什么吧。哇，竟然有一张泽塔奥特曼的 UR 卡，还有一张 SSR 卡。这是一张欧布奥特曼的 HR 卡，这一包卡牌里就拆出了3张好卡，真是太开心了。我们再来看看第2包卡牌里都有什么吧。哇哦，这是一张迪迦奥特曼的 UR 卡，这包卡里竟然也有一张 SSR 卡。这是一张艾克斯奥特曼的 HR 卡，我们竟然拆出了6张好卡，真是太开心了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